我生完小孩，你再帮我绑那个减肥绷带，我也是很感动啊。双管齐下会更开心。你洗完澡的时候，我喜欢光着屁股走来走去，他妈就可能门就开了就进来了。他一定有缺点，前妻才会跟他离婚，一定有缺点。不是不是，话不能这样子。所以一面之词你也相信，对不对？其实像薛哥啦，他是再婚嘛，嗯，那你对他这个再婚的状况，你当初是应该一开始会有一点犹豫吧？跟他在一起，他一开始结婚的时候，他什么时候结婚我都不知道，嗯，然后等我就是我们大家比较熟络完在一起的时候，然后才知道说他已经结婚了，嗯，然后有小孩，然后那时候我们大家也不是说很就是很深交啊，很会聊到一些很。怎么讲？很详细的部分也并没有。嗯，那有一次刚好我去大陆一年，然后再回来台湾，然后他就跟我讲说，等我有一天准备好的时候，你小心哦，哈，嗯，处理好之后我要开始追你。我想说，哇塞，你有搞错，你这个有婚姻的人，你追什么东西啊？不可能嘛，你搞婚外情吗？后来才知道说，哦，他有这么一段婚姻，马上要结束掉了。嗯，那当然，细节的部分是因为他没有结束掉，你就已经先跟他 UB 了。不是，他们是已经分居一年半了，分居一年多了，他们分居一年半了，然后就当然中间他们已经在处理这个过程，一直都还没有在收尾。对，收尾的很干净。对，那他是说，那等他收尾干净之后呢，然后你要小心哦，我开始追你哦。嗯，我心想说，哇靠，你有没有搞错啊？我们大家就是像哥们一样，怎么可能？嗯，对，我以为他在糊弄我，或是骗我之类的。嗯，后来讲，哎，真的像这么一回事。也许他是不是懂得下一次的婚姻，他懂得再去把握，嗯，因为他已经有在这个当中学到教训跟一些经历，嗯，那他是不是可以从失败中去学到成长？哦，对，那我觉得不妨可以试试看呢，啊。这个就你来回答好了。哦，所以你是抱着姑且一试的心态。不是，因为我觉得不能去凭一个外表去看一个人，嗯，这个人是怎么样的。那，嗯，很多时候你不去尝试，你不知道这个人品是好还是坏。嗯，那我尝试了，也许有50%的成功跟失败，嗯，失败就失败嘛，最起码我 test 过了嘛，嗯。那如果成功呢？他是一个好男人呢？那我万一不去尝试的话，我这时候还要说什么呢？岂是无声胜有声？吓死我了！我以为说给 DJ 杯水啊，不好意思，我不敢发言啊，我觉得这是你发言的，啊，这是应该让你来回答。我激动。如果你今天有机会让你再婚，是我还是选择你啊？我不要你奉茶，你来。谢谢。还是我嘛哈？是是是是。这次结婚再没成长，那我也认了。可是就代表说把旧哥就拉了。可是我们台湾人啊，我们台湾古早人在讲啊，要嫁吼死某的，不爱嫁吼离婚的翁。有这样说吗？有，就说老婆死掉的，他比较会珍惜新的老婆。那如果离婚的，他一定有缺点，前妻才会跟他离婚，一定有缺点。不是不是，话不能这样讲，缺点不一定是男生呢，啊。就说互相一定有缺点，一定有问题嘛。一定有，那我相信一定是双方面的东西嘛。嗯，那我们现在谈男生再婚嘛，因为他，所以你不害怕说他那个缺点同样会发生在你身上。他都知道啊，他当我垃圾桶啊，都知道你是为什么离婚的，就对他们的详细的一些过程细节什么的完全都很清楚，所以一面之词你也相信，对不对？对，就你有去问过他前妻吗？不认识他前妻，我很希望认识他前妻，多了解一点，更了解。哇，这是因为有爱，爱是需要勇气的，真的，尤其是对薛哥这种人，要有勇气去爱他，有勇气去给他机会。我们要交往之前的时候，我还跟他说，我说，因为不是一见钟情嘛，是，那只是说好，那既然是这样，我们试着交往看看。我还跟他讲，我们交往如果两三个月不适合，我们就恢复成朋友关系，就不要去浪费彼此的时间。那时候有事先跟他讲过这个问题，就哎，两三个月吃下去还不错。我答应，反正我不吃亏。废话，你用过怎么可能吃亏？气死了！所以你们还是有一个协议啦。对，之前有这样的协议，对。但是后来我觉得，尝试完之后，我觉得，哎，这男孩子还不错，因为他的品性啊，他整个人呢，啊，的性格跟他外表其实是相反的。火车撞过了以后，小包车在停，怎么会有感觉？离不开我了。这也蛮有道理的。
欸。可是像譬如说你们面临再婚的时候，有没有遇到什么困难？因为我不能说我结过婚，嗯，不给他一个想象的完满的婚礼，是好，他当筹备主席，就一直筹备，你妈妈的筹备到今年12月7号才能完婚啊！完婚的原因呢，还是因为肚子有小宝宝了。哦，那你为什么一筹备这么久？通常应该是女生都会比较急，对不对？嗯、不是、啊，因为我想，我又想做这一个月就搞定了，下个月就结婚了，不用筹备。因为我顾虑了很多啊，想这个想那个。我就是这样子的啊，只是你不愿意。帅啊，这种帅啊，对啊，没有不愿意。只是他都不让我筹备，都是他自己要筹备这样。我觉得我要好好的筹备一下嘛，因为我这一生没有真正好好的筹备过东西嘛，对不对？是，我希望这个机会你可以让给我来筹备嘛，对不对？然后我要给你个 surprise， 对，但是只能有一个主导，如果两个都争的话，哇，那就往往哈，新人就是因为半结婚半到分手。哦，有婚也没结，有就分身。节目上吵架会没收主持费啊？听到了、哦，太冷了，开玩笑。那第一次节目做成这样 ，OK 的，哦、真的是倾家荡产。到时候你真的不要办700桌、啊，我好害怕。结果来了只有7桌，700桌是我的理想跟愿望。对不对？其实我办流水席好玩，办一个婚礼我觉得太辛苦了。像我们当初我们两个就很简单，6桌，绝对满。嗯，这绝对满，只有亲朋好友爆满。对，没有，我觉得当初办6桌也是就是低调嘛。嗯，双方家长、双方亲友各3桌，对，就是这样子。对啊，那所以我们这次再办的话，应该就是我为什么要这么慎重，就是我不希望miss 掉任何一个朋友，对，因为我也希望这是最后一次，对，你知道吗？你知道吗？而且一定要抱着最后一次的心态，当然，真的不要再离婚，比较重要了，几桌也不重要了。是，但是真的700桌应该你们的程度差不多了。这样子好了，你们开的话700桌，我不敢说多，我帮你包2桌。谢谢。而且我们之前呢，都已经先去公证了。嗯，啊，去公证的时候，人家就西装笔挺啊，也有穿小白。他大姐就穿一套运动服，戴一个帽子，连妆都不化。然后我们就去法院公证，他更屌，穿一个牛仔裤，一件 T 恤，牛仔球鞋就去了。我们两个这样大咧咧去到那边，然后哦要证人了，赶快打电话叫我妹跟她男朋友，快点来当证人。然后两个人就来了，然后印章带着。他中间害喜不舒服，我还跟那个主婚官讲说，你赶快帮我们办一办好不好？我们要先走，我要带他去看医生，他现在害喜不舒服，不行，要站5分钟。为什么？他还在那边，很多人、啊，他开始变，来来今天谁那么公正？公正的程式要5分钟。对对对对对。然后每个人都穿那种西装笔挺、小洋装什么，就是我们这一队穿的，好像人家说你们这是刚打劫完出来吧，还怎样？好邋遢，我叫你去。对啊，我们两个这样子蛮酷的哎。然后他还戴帽子，我也戴帽子，2棒球帽敬礼。麻烦请脱帽。不是，我觉得他们好像假结婚的。对对啊，为了什么名分去假结婚的？对啊，就是很随性那种感觉，也太随性了。我们这样子，帮他买卫生棉的，还买棉条啦，还有那肚子痛的时候还帮他热敷啦。嗯，哦那个热敷还帮他马杀鸡呀，哎呦，对这个很感动。哦，开玩笑，我都很多人很体贴。像小薛讲的这些行为，对你们女孩子来讲是什么感觉？很重要啊，我觉得像我生完小孩，你再帮我绑那个减肥绷带，我也是很感动啊，都记到现在啊。其实女人要的并不多，对，要的是一个真心，她只是要那一点点，对，要一个男人真心对待而已。就基本上我们男孩子就是说，今天譬如说我们买东西送给你们，比我们亲自为你们做一些什么，嗯，亲自做的会比买东西还好，对不对？当然不会，如果你双管齐下会更开心嘛。那当然双管齐下会更开心，他们是无底洞的。嗯，但我有一个问题请教两位哈，请问迪英姐。那这不应该问迪英姐，这应该问鹏哥。是鹏哥，那你觉得迪英姐的那个晚上对你的 service 的服务怎么做到？你什么东西啊？突然问这个？那 service 因为我还是有点 complain。我觉得，其实我感觉我是嫁给他。嗯。我到他家，我都是被虐待，你知道吗？
然后你是你小学，我不要听到，不要听到，他家对门，去住在对门，对，住在对门也就算了，我还没有隐私权。我每次洗完澡的时候，我喜欢光着屁股走来走去，他妈就哐门就开了，就进来了，让我躲了无数躲，也就算了，全裸，对，他妹也是哐一出来了。我把他躲起来以后，我想说他是妹妹，我还可以骂他。我说你只不会先敲门，啊，怕什么？那么小的东西又不是没见过，没就算了。我在那边弄电脑，就这样蹲在那边弄电脑，反正忘记了，不知道重开机还怎么样。那我的宝贝袋就在那边晃来晃，结果他家的猫看得很好奇，啪一巴掌就打了。那可见你那个东西多膈应啊！我受伤都看不下去，受伤很受伤。他以为是拳击带，他在打拳击。你看我在这个家庭多可怜，晚上好不容易熬夜到晚上了，你给我一点点的 service 都不行吗？就是有一次，他我还没讲完，你知道吗？为了营造种猪的气氛，他对我多坏。他自己就把电视 A 片放了，自己洗好香喷喷，就大字躺在床上，快点来吧，生小孩。我的，我也是有自觉的男人啊，你这样子对我，这样子对我也就算，我还想办法好了，我要营造种猪的气氛，我也要兴奋了，我才能做这个事嘛。结果还要去订这种饭店，什么饭店？结果他大小姐说。怀孕了以后，我累了。那这样子好了，我的手帮你服务，我也好。然后就看着他的手，他就这样侧边。他太可怕，我睡着了。所以我才问你说，他的身体是怎么样？让陈明好好检讨一下。不是，我觉得今天好像是陈平是再婚，你是第一次结婚。我是再婚，所以我想办法做到最后。他怎么可以这样子对我？不是，你在家里为什么要全裸不穿衣服嘛？洗完澡啦，啊又热啊。可是两夫妻在家里全裸有什么？对呀，像我在家里也常全裸。对呀，很好啊。然后以前哦，啊，以前结婚前哦，看他就搭一下摸一下的，现在哦，不要碰我，碰啊，抓他，为什么把我当走狗去？不是，我不晓得是怀孕之后还怎么样，好讨厌人家碰你，你知道吗？而且尤其是他会很不经意的，就是走过来就要这样抓一把下，哦，你那是瞬间更讨厌。然后你当下那个心情是，你已经很不想人家再碰你，他越要碰你。然后我就说你给我走开，已经是很好的口气跟他讲，他还不走，他越跟你讲，扯，一直扯，扯到你们俩拱的时候，那真的是发起脾气说你给我滚开。我唯一在家的娱乐就是抓哪里都高手。我现在连这个娱乐都被剥夺，对，就很讨人厌。他连我小公主都不让我摸，你怎么知道他是小公主？猜的啊，我们猜的。可是你们家在家这样玩，对不对？嗯，不怕动了胎气吗？他还会动胎气嘞，像他今天洗澡的时候，我根本就是他的仆人。他洗完澡又，亲爱的，快点来，洗澡叫我来啊，太好，好好洗。然后居然把屁股对我扒开，看我的菊花是不是多一颗？啊，痔疮！这边是叫我来看痔疮干什么？会，因为女生怀孕真的会有痔疮。对啊，我相信。我觉得哈，女生对我来讲，因为我是剖腹生产，我不是自然生，我觉得最痛，像剖腹我也不觉得痛，就痔疮很痛，真的对不对？尤其是要擦药再把它挤进去的时候。对啊，所以我觉得是，我想说是不是因为怀孕的关系，你火气太大？那你也不用一定要这样子讲，因为我看不到啊，我家除了这样子吧，快。他就这样背对我，一进门说：“老婆，怎么样？”他就这样背对我，快看是不是有一颗。
结婚前会这样吗？会。啊、也会这样子、啊，会啊，没有啊，至少没有叫我这样看痔疮、啊。对对，他没有怀孕，当然不会叫你看痔疮啊。所以啊，女人如果生完小孩又被男人抛弃，真的是更惨，惨上加惨，真的是对，还有天理吗？好了好了，别气别气，你坐坐。